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朋友们好，欢迎您收看《相机世界》栏目。今天呢，我们将继续为您带来呢2016年的全国团体锦标赛的对局。今天的对局呢，讲的是一盘女子组的一盘对局。好，对局的双方呢是陈立纯对阵这个周毅。陈立纯呢，这个是来自广东的一员战将，这个棋风呢比较泼辣，应该说这个力量是比较大的。他是在04年的时候就获得了全国女子特异大师称号，对，而且呢，他也是继那个黄子钧、黄玉莹以后的广东队的第三位这个特异大师。你们说广东呢，棋的人才是比较多啊。对。周毅呢，应该说这个成长史呢，这个进入这个女子职业选手的，应该说是比较不容易的。对。他是实际上他是广西桂林人啊。对。现在呢，也是在这个桂林的这个体校呢，专门是从事这个教学的工作，专门是教象棋的老师。对，但是他呢，也是对这个自己象棋啊，这个比赛呢，就是这种竞技呢，非常热爱。那么最近几年呢，在刘德华老师的这个指导下呢，应该说棋艺呢，还是有了明显的这个进步。那这盘棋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女子组啊，这盘棋呢比较激烈的这个争夺。红方采用的是仙人指路，黑方卒七级，红方炮八平六，对兵局。然后红方呢是摆了一个视角炮的造型。对。这个棋呢，就是说，原来男子选手呢有斜走啊，先走这个以后呢，就是考验一下黑方呢怎么协调阵型。接下来黑方跳马。马二进三，红方马八进七，黑方也是出车，红方也是出车。对，红方出去。这个棋呢，就是说的，等于黑方呢先走了一个平衡马啊，当然红方也可以，比如说补个三象，就形成比较稳的，或者马二进三，形成这个先手反攻马的这个阵型。但是这个棋可能就是相对来讲比较平稳了。对。那么陈立纯呢，是一个喜攻好杀的这个战将，他肯定不甘于这个平稳，他喜欢呢这个跟对方对攻，然后黑方走车九平八，这棋又还原成这个五六炮对平衡马的一对五六炮了，个马二进三。棋，这个地方呢，就是说黑方呢，就是有多种选择了啊，对，就是可以走炮八平九，不让你这个车亮出来，这也行，或者这个走炮进六。直接点对，进来。也有，因为那你我再进出车，炮再出车呢？你出车我再炮八几次，进六，两个车都把你封住，这个都是可以的，就是说的黑方有多种多样的这种选择，对，性质不一样。那可能跟一般的这个五六炮有一些区别。对，但是实战当中呢，黑方走了一个比较奇怪的这个阵型，他走了一个象七进五，象这七招棋还是比较少见，哈。这个感觉也挺正常的呀，这个为什么呢？这个棋就是说的感觉还是有点消极吧，就是说自己呢，这个周毅呢，应该说，女子选手嘛，我们要求也不能那么高啊，就是说她把基本阵型呢走好了就可以了。我看这个棋，我觉得怎么也得补手象嘛。难道象七进五如果不好，那象三进五还是象怎三么进样？五是原来走过的哈，感觉呢就是说的红方的这个阵型呢，还是有一定的优势的啊。对，那你看他，象七进五，当然比象三进五要改进一点，对，但是从整体上来看呢，还是稍微有点吃亏啊。红方就车可能从实战这个一平二，走法因为这个周易啊，这个先手棋他比较喜欢走飞象，对，这个飞象这等于是跟飞象棋对五六炮很像，但是先后手到了，那等于这个后等于他走的是后手飞象对棋，啊，后手等于那肯定是对。亏嘛。啊，是，然后黑方又十六进五，因为他不十六进五呢，他左右他也不好进，对，他这个炮不能进轻不易来。进，这个有一个这个对，打串儿这个棋，要是进炮八进四的话，他是不是车八进六，点进对啊，来？这炮八进四也容易落空对，啊。所以索性就是十六进五先补一手，对，然后看红方的态度。对，就是黑方呢，暂时呢这个不动声色，对。啊。先不表露自己要进哪个炮，其实我当时想，正好这个棋，我觉得黑方这个阵型也挺扎实的，
这个我就补俩项，你什么时候进哪个区？他还稍亏，对，他的意思可能是你走军二进六，他是不是走炮二进一？对，你进这个区，我可以进炮了。对，然后你压马，我就车八平七。对，这个兵三进一，这个随时有这个棋。那红方走车八进六也是可以。就说这个棋呢，我为什么说黑方有点消极呢？就是黑方这个棋呀，它反击的能力呢不强。哦。啊，它是处于一种啊防御性的这种走法。对，我在这个再进炮，感觉对，其实感觉也挺不错的这个棋。对啊。这个棋呢，就是走到这儿，红方可以走马七进六啊。哦，先跳马。对，那这个不管我这个冲兵啊，冲兵，我车八车二。那这时候是不是有炮八进二的棋？炮八进二，嗯，对，是存在的。就这个棋表面看来啊，对，黑方这个啊，这个叫丝线牵牛啊、嗯，对红方还是很有压力的。实际上，由于黑方子力整体啊较慢，红方有这种强硬的手段啊，也可以占先，先弃个子，对。因为你拱过来嘛，我就蹬了你、嗯。你这个子力换了以后，我将来骑兵是优势。对，那你打掉我，吃车是个先手。我把车给你杀回头，嗯，然后我骑兵再拱过去。哦、嗯，这个棋呢，黑方呢就是还是有点吃力。啊，这个炮，这个逃，这下兵这个也挺好的。下兵就只能在炮二平一吧。对，反正这个棋就是说红方弃子抢攻、嗯，这个三兵还是先手。啊，对，就是说红方这个棋呢，肯定是啊主动的。看来这个炮八进一在炮八进二这个招法太重复了。不，他这个棋也没有办法，这个棋他只能炮八进二。好，那不炮八进二，这个打开这个线路也。你拱了以后，主要吃你这马没有位啊。马三进二跳上。那不中兵丢了吗？马六进五，那就不太好了。这个干亏吗？啊，对，丢了中兵，你这个车炮还脱根吗？哦，还不敢换。所以这时候可以跳，强行跳上来。跳，黑方也没有好办法。对，因为你只能炮二平一的话呢，你这个炮八进一，那中兵总是要丢的。对，这个炮八进二可以小占优势、嗯，但黑方也得卒他急了。就像我们刚才给大家摆的对那一路变化，嗯，就黑方呢这个多一个子可能要受攻，啊，那红方走车二进四，稍缓。哦，车二进四，他也是为了对三兵。但是呢，黑方呢这个时候就有卒三进一了。啊，这时候冲兵。对，那我这个。车得退回来，对，除了退车还有炮六进四，进炮这个换子，换子啊、嗯，就是太简化了，打掉你吃掉我，蹬黑方先把三卒拱过来，你压马的时候呢，对方有一个炮六进四，对吧，好，那我们就给大家摆一下，因为这个棋呢还比较复杂，我们说一下啊，嗯，就是这个棋，黑方这个棋是后半局的好下，黑因为黑方子弟都。走得比较扎实了，这个正好捉双的时候，他进炮，有个进炮，对，这不敢吃马，这个炮二十三，嗯，只能车二，对，黑方再可以车二进二保住，就这个棋呢，嗯，黑方也不怕，对，黑方的子力呢还是比较稳固的啊，双方基本差不多、嗯、这个棋，对，啊，那这个棋呢就是说，那红方也不愿意这个换子，不换的，那他就得车八退二，对，把车退回来吧。那黑方可以考虑呢，一个是炮八进一，嗯，就这个棋、这个、有点像那个四兵见命，哦，那个直横车那个棋。那这时候如果再对三兵，但三兵可以，对、哦、黑方多了这个马三进二。哦，对，这号对了马三进二。对你拱有马三进二，卒进这些利用。对，还不能轻易走成这个四车见命，但是黑方、这个、就说红方也没事，红方就说你打车他大不了他将来车八平九再让开。对。啊，就是，但是黑方这个棋就是说有的下啊，对，就是黑方这个地方呢应该走这儿的棋啊，是，但是这个实战当中呢，这个黑方呢没有这么走，他走了一个炮八平七，对，直接对这个棋呢还是稍微的亏了一点啊，稍亏一点，红方对调，红方接受，对，啊，这个地方呢肯定是红方便宜。对，红方因为左翼子力呢，对黑方右翼呢形成了一个压制，但是就说这个手段怎么走，嗯，就是这个地方呢，红方怎么去啊发展？红方实战呢，他走的比较凶，他走兵五进一，强行呢这个撞开这个卒临线啊、嗯。我那有一个棋友啊，后来那个、嗯、那天给我发了一个微信，就说在我们这个
女子一些比赛比完了以后，他们有时候看到棋谱，对，后来他就跟我说了一句，他说我就喜欢看女子比赛。哦，我说为什么呢？他说就是激烈。对，的确啊，我们女子组的这个很多的对局都是双方这个拼杀的，就非常狠的。嗯，就是很多碰到很多平稳的局面呀、啊，简化的局面、嗯，我们双方的棋手都是，就是有一个默认了，就是把它都避开。我们就要下一盘很精彩的对局，尤其是像我们，就是我们每年女子有象棋甲级联赛，今年已经是第三届了、嗯、我们的分出的胜负的那个对局呢，要比男子的甲级联赛要多出很多的。对，而且每盘棋就是有一种让大家来去看那种实战杀法呀，这种很多精彩对局，对，也是希望各位棋迷朋友呢能有时间能够去关注，多关注我们女子的这个象棋赛事。对，嗯，因为这个女子选手啊，这个虽然说没有男子水平那么全面，对，对，但是她确实敢于拼杀，对，这一点呢，确实也很有特色啊。嗯、那么黑方马八进七，然后红方兵五进一，强行进攻。这个陈立纯呢，他也是一个喜攻好杀的选手，对，啊，他也是不甘于把棋走得过于平缓，嗯，那么走到这儿呢，就是黑方呢，也没有什么更好的办法了啊。嗯。他只能走卒五进一啊，卒五进一拱啊，这个棋你不拱他，他将来平开了，对，拱掉，应该他就把兵吃掉。对，实战呢，他也是这么下的。对，啊，这个地方黑方呢，无论如何呢，是应该跳马的。哦，对，他是跳。黑方这个棋呢，应该走马七进五，这个比较简单。哦、跳这个马，那他也只能这个进炮这个。那就换掉你。嗯。这个地方呢，可能这个周易也没有想到一个防御的好办法，这会儿黑方有个炮进五，哦，进炮，对，他正好呢可以把红方这个攻势啊、嗯、化解掉。那这个他可能会赶紧退马或者跳马。退马我就把你中炮打掉了。哦。我下步卒五进一冲过来了。那这个动这个马呢？动这个马，我打你这个马。哦。就是这个棋呢，恰好呢、嗯、能形成这么一个基本上军事，对，因为下步棋卒五进一，还有个中兵，对，嗯、你要兵七进一，我卒五进一。你兵七再急，我马五进六，我正好也把你这个马当掉。对，这个棋应该说整体就军事，红方的这个棋呢，就等于是没有占到太多的便宜。是，主要这步炮进五是很关键的一个棋。所以说红方这个出龙兵啊、嗯，也是过于，对啊急切了。对，还是不如呢这个走个马七进六啊，是慢慢发展攻势比较好。嗯，所以这个地方呢，黑方错失了这么一个把局面呢完全拉平的这么一个机会，啊。因为这炮进五也不容易很快看出来，对，炮进五关键还得以后要辅助这个卒五进一的这么一个整体思路。最主要呢、嗯、黑方呢临场呢可能还是受到了这个吃兵的诱惑，对，就是这个都是先手啊，对，觉得我一打兵、嗯、我一打象，打象还打这个车，然后我还要炮击平三打车又打象、嗯、啊，因为有的时候觉得这是先手啊，那么红方也早有计划，他马三进五，对，跳上来，然后黑方呢这个马不好跳，他继续抛入进四，他准备再弃，因为你也不能吃马，吃马这个打死车的，对，嗯，随后呢红方就马五进六，这儿红方呢正好这个马呢就等于赶到位置了，对，不仅防住了你抛入平三这个点，嗯，并且呢盯着这个炮打中象，什么马登中象，这个很多手段藏在里边，对，所以说这个棋应该说走到这儿了，红方是啊逐步的扩大了自己的这个优势、嗯、主要黑方这个走的防守太就是炮打兵啊，这太着急了，嗯，急于这个反击还是更稳健一些，对、嗯、还选马七进五更好一些。当然呢这个临场的这个对局当中呢、嗯、可能黑方周易也没有意识到自己的这个棋呢、嗯、吃亏了，对啊，他可能觉得他这里边有些战术，嗯，那么呢这个棋呢就是说的这个双方的这个子力接触比较紧，那么黑方如何解困呢，啊，黑方呢临场走了一个啊可能让红方开始还真没注意的棋，是他走了一个炮二平三，对，这有一个强行这个平炮打车，嗯，对，他呢等于是把炮啊送到对方的马口里去打，我当时看着，我觉得这是真的挺精彩的一步棋啊。对，那局部上确实是一个好手、啊。对，因为你这个马这么好的一个马，把你逼回去了，而且我还能吃回来。嗯，等于黑方是弃子。弃子。他的思路呢，就是说的，确实的，现在我们的女子水平也不可
小区。或许我们在就是有些关键的招法呀，什么走得不够细致，那个大局观上可能有欠缺。但是在这种战术手段的时候，就是大家下的还是都有很多那个敏感这些意识，还是有的。还可以哈。嗯，对。就是我们这期即使弃了个子，有两个兵在，所以说感觉还是可以考虑这种走法的。这个帕尔平。那么这种弃子哈。对。红方肯定要马的皮吃，然后黑方车二进六反捉。嗯，那么到底是哪一方啊更有利呢？嗯，那好，那这个稍后呢，稍事休息呢，我们再给大家呢做继续的讲解。好，各位朋友，欢迎您继续回来关注这一盘棋啊。目前呢，就是黑方呢采用了一个弃子啊，打算夺势这么一个战术。对。那么我们看看红方是否就范啊？嗯。红方实战当中呢，这步棋选择的还是不错的，他是走炮六进六，强行呢把黑方的这个象眼呢卡住。黑方这个棋呢，它最主要是苦于这个马进六，它没法这么走。对，跳马的话，这是正好有个捉是吧？对。嗯。这个把六进五走不上了，对，只能交换红方吃，嗯，这把子得回来。但是呢，红方可以把这个中卒砍掉，黑方主要是两个象呢失去联系。对，这个棋这个没办法防守，明显的是红方呢占优啊，嗯，黑方这个棋有丢象的危险。对，所以黑方呢，那么走到刚才那个地方呢，也只有车二平三，对，来试图呢与红方的进行这个进攻。嗯，实战当中呢，红方就先炮进五，先打一将。黑方这个棋呢也是被逼无奈，出将不行，因为他一将你只能支势，这炮平三，炮平三一打就得子了啊。对，那黑方士五进四也不行，因为有炮五平七啊，也是感觉呢有多种闪击。对啊，他所以呢，没办法，只能落势。士五退六啊。那红方这个马也不好逃了，他就走车七进一，把这马吃掉。换子。黑方车三进一，把这个马吃掉。这样呢，形成了这个车双炮对车马炮，这么一个奇特的这个阵型。对。现在呢，就是红方这个子力啊，等于全部呢是深入到了黑方的这个腹地。嗯。这个子力如果能够舒展开了，那么也就意味着红方这个多象呢还是有更多的机会，如果一旦走不好，就容易呢这个丢子或者给黑方以反击的这个机会。最主要现在黑方呢有车三平四和炮七平三这些手段。对，红方这个该怎么防御啊，这也很关键。其实这个棋啊，有时候唐丹你说这个最好的防御，有时候就是最好的进攻就是最好的防御。哦，这样。对，那他这个现在局面下也没有什么很好的这个进攻点。对，因为现在的红方呢，现在也不好去防。对，这个飞个象太慢了，飞象是防住这招了，但人家车三平四，这个捉炮，对，这个他炮五平六，他怕他马七进五，平炮打这儿跳马这个换子。对啊，那换子黑方这个两个兵太厉害了，就说红方呢双炮呢兵主呢不如马炮的灵活。对，所以黑方呢这个棋，啊。这种威胁的红方可以置之不理，走车七二，把这个象呢硬把它干掉。哦，强行吃掉。对。哦，那这时候有个平炮打车吧。这个打车呢，红方呢不怕，红方可以正好炮六平七垫炮。啊，平炮垫上。嗯。那我换掉肯定不肯，换掉的话红方这个。对啊，换掉你肯定亏。那我打一将好像也。你上马我就退一步。跳马就退一步。对。你打一将我正好支势。就打一将。我支势。将军之势正好呢，打这一串黑方这个逃不掉了。哦，也不正好不敢吃兵，吃兵有一个炮七平五，对，他有个抽车，对，炮一将就把你车抽掉了，那黑方肯定不行。哦，所以这个车第一个炮七平三，这招棋本身黑方就不成立，嗯，红方有炮六平七的棋，那车三平四呢？车三平四，嗯，啊，这招棋呢，他可以炮六，他可以是不是平开是吗？平九平。八都可以，平九吧。啊，平这儿。你要是退车吃我的死炮，我可以车七退一。啊。
哦，屈膝可以先退一步。对，这个棋肯定是红方占优啊。正好也不能吃中炮。对，我有抽车的这个手段。对。所以这个棋呢，黑方还有一个办法，将五级。啊，上将。对。御驾亲征。用老将来吃子啊。那红方呢，正好有炮平七，他可能双方啊。我估计都看到这种变化了。哦。可能这个陈立纯啊产生了错觉。嗯。他觉得这个子力怎么都让对方拉住了。对啊，我这把兵吃了，这拉是的确。正好红方有一个炮六平八。嗯。这个炮六平八这招棋啊。嗯。可以是攻守兼备啊。准备现在准备车退一将军。对，一将。下将。你下将，我炮八级一将，有炮七平九和炮七平五，这个两抽。对，这个车就来不及这个平炮。对，来不及。嗯。那黑方只能将五平六，对，红方平开，红方可以呢走炮七进一将，将，然后利用这个将啊，摆脱自己这个牵制，嗯，车七平六，把这底士正好吃掉，是一个杀棋，哦，他只能知士，知士，然后红方再车六去一退，啊，正好这么在手，正好这个车啊走一个，嗯，啊曲线，走个 L 型，嗯，把这个炮保住，下步棋还有炮八退一。继续叫杀，对，黑方只要吃不着子的话，这个局面就很危险。对，这个棋呢，就是红方呢，先把黑方这个城市捣毁，然后这个棋应该说机会非常好，还是红方占优。所以这个地方啊，最主要红方呢，临场当中他可能是没有算到这个最后的这个阶段。不过这吃底象这步棋很关键。对，先把自己的这个中炮的这个隐形威胁给解决掉。这个陈立纯呢，这个他临场呢，可能就是没有把这个车双炮这个杀招算清楚。对，他临场走了一个车七退二。对，他退回来了，那感觉也挺好，就赶紧把中路这个扫通了。结果呢，这个棋呢，就是啊，黑方呢这个反戈一击啊，后边黑方不再给红方机会了。对，黑方这个每步棋都走的真的就很关键，嗯，一捉，对，红方这个炮逃不开了，对，这也只能就吃兵，嗯，黑方把炮吃回，红方车五平三，表面上是吃双，对啊，但是黑方呢这里走的非常精巧，嗯，他先割空头炮，嗯，他让你去吃这个马，那也只能这个没办法，只能吃掉了。如果你炮五平八的话，黑方可以马七退八。他马可以走开，对，这战中将还能垫车，对，嗯，那红方把子吃回来，黑方正好有个车四进一，把红方这个车炮呢，嗯，就牵死了。这样呢，红方呢这个棋呢，由于这个车炮啊难以摆脱牵制，对，这个棋很痛苦，红方很无奈走炮五平四，嗯，这个时候就一下就红方从一个优势局面。对，只能变，就差这一步棋，该红方走，红方就立于不败了。对，就退车一捉，就没事了。嗯，你再退炮，我有退二路炮；你将我，我可以垫中炮，互相抽了。对，那现在，但是由于这个红方车炮被拉了，黑方抢先一步把炮一退。嗯，现在呢，要看着黑方车四平五一将，有车五平要抽炮。对，这没办法，这只能上将。上将，上将防守。黑方继续车四平五将。这个棋红方啊下得很痛苦，这我估计这个陈立纯临场啊，想哭的心都有了。哎呀，是啊，前面是一盘很好的这个局面，嗯，这个棋正好这个炮啊这个走的这位置太难受了，这儿出不下五平四也走不了，平四不行，人炮平六僵死了，对，这跟闷弓一样，嗯，只能率五平六，对，还平还得平这边，然后黑方呢他直接走一个炮五平四，这个也还是叫杀，嗯，红方没办法，只能飞象，还得飞象啊，嗯。黑方走得很老练，他也不去吃象，他一知士把你这个炮先吃死再说。嗯，走到这个局面就是红方丢子了，丢子就不太好，就不太好下。丢子应该说这个局面呢就是很困难了啊。对，那主要看黑方犯不犯错误，嗯，不犯错误，你就危险。对，黑方后来也走得比较老练，对，比较老练。好，嗯，那我们把它欣赏完。对，好，那么红方是先进将，这个老，嗯，老帅觉得不稳，对，先进来吧，一吃，嗯，吃。现在如果对车的话呢，正好黑方呢，嗯，这个炮的二路线，对，可以啊，换掉你两个兵，嗯，啊，就吃掉你两个边兵，对，然后你这个兵过兵也来不及，也锁不住，嗯，好，那这个车肯定不能换。但如果退到底线呢，倒是比实战要稍好一点，但这个棋局呢，嗯，也是危险，因为对方可以点车，但是他
最底下应该是最顽强。对。然后再这样以后就下成这个狙炮兵对狙双兵这种。这个棋最主要这个底车呢，他觉得也没活力，当然还有炮四平一的这个手段。还是索性就车三退一了。对。嗯。那对方就把这个地士杀掉，对，对方也不要卒了。嗯，然后他车三平一，先吃一个，对。好，然后黑方也是吃象，吃士，车六平四。对。红方现在是走的。红方这也继续这个扫兵，就是下成这个，就是这是一个车三个兵啊，俩象。车三兵对车炮单车象。对。但是最主要，红方这个兵叫什么兵？叫豆腐兵。哦，是。他都没过去，如果又过去两个兵联手，对，就是和棋了。因为这个双兵双象呢，只要兵联手，位置正，肯定能守和单车。嗯。这个车就可以砍炮了，因为两个兵联手，它比两个士还要结实。对。啊，但是呢，由于这个兵啊速度太慢，嗯，没办法去连，所以这个棋局呢，就看黑方的表演了。对。实战也是这样，他这个兵后来就是没有赶上。他先炮自己一，对，他先涨了一步。车有平七，红方是直接进进三，他一将，将，直接飞了个象。因为红方出帅啊，怕他这个高车拔起来是杀，对，所以红方呢就也只能够，嗯，飞象，因为你帅我平四，他车子退三那个更麻烦，嗯，啊，让还让人家车走高了，对。那么黑方这个时候他走的比较老练，嗯。如果先吃象，这时候吃象，他会有杀一将车退二。啊，这个棋很黑方这个炮，炮的位置不太好调，你只能退一步了。嗯，退一步呢，你这个半天都出不来，红方就有机会拱兵。对，将来你的车一绕出来，他车占一个肋。嗯，将来还有出帅反杀底士的棋。对，这个炮这个反而对成负担了啊。所以这个地方的黑方还不能去着急吃象，得把自己的毛病呢。先解掉，所以说这个下象棋呢，这个、嗯、我们大家琢磨这个道理啊，他就是说、嗯，他是后发之人，他是要先把自己的毛病解掉，啊，他并不是要急于进攻，嗯、然后飞高象，他对方走得很老练，先退士，因为你的象早晚是逃不掉的，嗯、我将来随时可以去车去吃掉的。这个残局的时候，周瑜下的还挺不错，对，嗯，黑方十六进五，不是。红方在退车捉炮，他十五进四，嗯，啊，这样呢就等于是，嗯，下步棋啊，黑方可以出将什么再吃你象，对，红方再高车，这个时候黑方就把象吃掉了，嗯、这个象丢了，这个基本就是对很难死。那我们还有最后一点时间，嗯，摆好，对，这个地方更精确，一个点将再吃，哦，这样、嗯，但是也关系不大，残局一般是老在下面，他是车将军将。把他士也吃掉，嗯，啊，对，他是吃士，嗯，这个地方反正黑方又将了几军，对，将了几军呢，最终呢，反正还是吃了这个象，对，红方又把这个士吃掉，对，这个局面，这是一个标准的海底捞月，然后对方这一平啊，嗯，反正总之呢，他这个那后边将不将就，对他将又走这样，啊，这个地方他应该进三步更干净，他走的这个。大家看实战吧、啊、嗯，他把炮绕过来，对，再下他下底炮，他再一平下来不及了哈，他车将两军、嗯、对，这个兵还是太慢了，这个步数再一将，嗯，炮这儿有个海底捞月，炮是平四，嗯，因为你车一躲开，对方再一拔高车，迎面就把你将死了，嗯，最后呢是最终黑方周易呢是海底捞月呢，嗯，哈，以这个最经典的残局呢战胜了这个红方，因为说这个棋陈立群呢也是痛失好局，非常可惜，是，那好，这盘棋呢我们就为您呢讲解到这里，也感谢大家的这个收看，也感谢大家一直关注着这个象棋的赛事、嗯、好，朋友们再见，好，再见。